世界无奇不有，社会包罗万象。彩色人生有真理，有平安，有自由，有喜乐，有愿望。今日听众朋友大家好，你现在收听的节目是厝边隔壁大家好，我是你的好朋友喜信。今日喜信呢，伫彩色人生这单元内底呢，特别要来邀请到真耶稣教会彰化教会陈妈妈，六姊妹后要来咱节目中来分享到耶稣基督伫伊身上恩典。六姊妹陈妈妈你好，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好，真欢喜呢，咱已经听到六姊妹的声。六姊妹吼，你是迄个陈妈妈啦，在咱教会内底吼，大大细细的人。拢甲伊叫讲六姊妹吼，为什么这六姊妹这句话会流传伫咱教会内底啊？讲到六姊妹，大家就知影讲这是陈妈妈，这是安那来？叫我六姊妹，就是阮一个孙仔吼，叫我六姊妹。就嫌团都拢成日对阮的孙仔，拢叫我六姊妹。佫一寡教会兄弟姊妹嘛安尼，讲叫六姊妹较好叫啦。亲切安尼吼，敢像一家人共款吼。六姊妹吼，安尼真和蔼可亲，真亲切啊，真诚恳的一个时代吼。今日呢，会当伫百忙中间，来伫咱的节目内底呢，来分享主要所恩典啊。所以咱这嘛是一个真美好的机会啊！六姊妹你是倒位人啊？我阮仔人。细汉伫阮仔大。我就属阮仔教会啦。属阮仔教会。细汉就伫咱教会洗礼啊？我出世，阮妈妈就带我去洗礼。较早恁这个家族本来就是咱真耶稣教会信者，所以你细汉就信主啊？对。六姊妹你当时结婚呢？几岁时阵结婚？我18岁就结婚啦。18岁就结婚啊！你先生是聪明者啊，但聪明者啊，感谢主。你18岁结婚，伊20岁，所以两位拢足早婚的。是。咱知影讲，六姊妹你拢总有几个囡仔？我有5个囡仔，3个查甫，2个查囝。六姊妹吼，讲起来。伫这个人生的这个过程顶面吼，会当讲是安尼话历尽沧桑，伫各方面呢也经历真济这个艰难。这个聪明者伊敢是讲真早就已经离开世间，42岁，都已经安息啊。伊是啥物病来离开世间？较早是胃病，到尾哪会使讲？若剩肝唔好，迄阵要过身的时是若剩是都出去。就。拜五嘛，佫去聚会咧吼。拜六使起来就讲伊咧艰苦。咧艰苦，若要去孩囡仔，若要读册，拢叫祈祷嘛吼。大家祈祷咧，孩囡仔去，囡仔去迄日拄拜六，咱彰化教会拄咧去吼。迄阵去扶送先生迄边。伊迄边做暂时聚会过迄边。拜六使我要聚会，叫我讲，叫我家己豆行去。聚会转来是讲，安尼人煞无共款，就讲你叫迄阵就传道一只负担，就使跟传道一只负担。讲你叫就传道来帮助我祈祷，我就去叫就传道来帮助伊祈祷。迄阵无用就去聚会刷落来，就咧问我讲，六姊哪会无来聚会？我伊这个人咧艰苦。像因迄孙仔。对外卡村来，来就看因若剩真艰苦，真艰苦就叫我捧一卡面汤，就吐一罐血来。吐一罐血吐咧，我就坐咧头咧就讲你哪会定烧烤，我就也无安怎，你哪会定咧哭？烧烤尔，你就叫罗团队来帮助我祈祷啦，罗团队来帮助伊祈祷，就吐超过半面汤啊。吐咧吼，12点我就怎大家祈祷。祈祷就咱伊头咧祈祷是用足大声的咯，伊就祈祷一直无声去，一直祈祷刷咧讲，怎离世啊？安尼嘛是算，怎调伊转去，嘛是足安定的吼，拢无受痛苦的。无讲安定者，还是讲安尼一个。安尼就怎安尼顺怎调伊转去。嘛算真安全离世。安全算无事啦。虽然讲身体有病痛，但是嘛晓知影我靠厝吼。拢有。拜五嘛去聚会咧。拜六下晡就先调伊转去。像聪明者安尼离世了，对你即届安尼带即几个囡仔吼，你有啥物种的感受？迄阵上大汉的几岁？上大汉的丰收是22岁关。22岁。
啊，上细汉的是那阵读6年的，6年伊8岁读，安尼10几岁。所以嘛是拢囡仔拢还阁算长，拢食无位囝拢也咧读书。对，读书。所以对你一个人的这个负担嘛非常的大，爱顾囡仔，爱做工课啊。啊，我等吼有神通我去做路团组咯，因在定凡事就去招家庭厝迄咯吼。啊是迄落啊，拢会去甲恁说啊，讲一寡道理互咱听。伫聪明节啊，伊离世了后，你伫半领伫全员家吼，伫遮囡仔啊，甲伊请养大顶面，你感觉佫拄着你家己伫即个生命中间的一个危机？囡仔就迄细汉的较歹，啊若较歹，咱定想一个软弱的查某人，啊我就一直求神啊，一直祈祷讲神啊，你就来帮衬即个软弱的查某人，即个囡仔看安怎要来教，互伊会通讲安尼较乖咧吼。我若囡仔若咧歹，啊拢一直祈祷啦，我就话不是。个人家己也咱无法度，无法度，咱无法度通改呀。算讲一个查某人呀，去顾这4、5个囡仔，拢爱靠神啦，是讲囡仔若咧冤家啥，啊我嘛安尼一直祈祷是嘛。我要搁请问大姐嘛，你后来搁拄着一个足严重的病痛，你当甲咱做一个见证无？拄着病痛就是我迄回就是去随你，迄是民国几年的时阵？民国77年。啊，伫即个77年进前，你发现这破病进前，你敢有啥物种无共款的所在？身体上有啥物无共款？发现到这脚骨吼，拢会疼，暗时若咧困哦，拢爱着按起安尼对咧。才会好去啦，两肢拢会疼，两肢拢会疼啦。啊，嘛是无去互看啦。迄阵有来阮头诶，这个又带我去，互一个吼药草啊吼，啊，就创一个药草互你，讲爱讲啊，剩一碗公啊啦，啉落去就按人一直食。那剩一直放吼，啊，去去问讲着爱按放才会好啦。要下毒，根本就无影，无影食，根本就无影，食迄就无好啊吼，啊无好，我怎啊食甜尔，我就无去去。啊，这安尼疼偌久？互你知影讲，按疼几啊年咯，几啊年拢咧疼。真聪明，这个就咧疼，是讲哎，头来这个就咧疼。啊，一直到这个77年，77年，按都超几十年咯啦。就是这个活动年吼，正个啊参9岁一寡兄弟大家吼，讲要随你佚佗啦。哦，随你啊。哦，随你啦吼。啊，大家去要录影啦。啊，去录影，就去校边，我人咧艰苦，我也扎水袋，就阮方州诶，因就讲，头啊是阮阿姨。啊，阮囝婿就讲，妈无我看，我载你转来，就无你发烧。我讲毋通啦，迄条路吼，你用吼，暗时转去毋好啦。迄山路吼，有人假算咧坐山路吼，啊，卖转去啦。哦，啊，就小妹咯，啊，甲医生咯，医生老师咯，大家就去即个店啊吼，买退休诶来互我食。啊，就阮方州诶，因大家讲啊。咱来祈祷哩，啊，怎啊创一个睡袋互我困，就开始食落去吐，天光就搁烧，啊烧就怎啊，落尾就迄日就要转来咯，啊要转来怎啊去咱温啊，咱这边就拢过休困啊吼，啊初2去啊初3转啊，边啊休困，啊落尾转去温啊吼，或者个飞啊，迄个就阮亲同啊吼，互伊看，互伊看就讲。伊叫我聪明针哈，聪明针啊！我咧看，你得爱注意哦，你哪会安尼煮即款上好诶食吼？哪会还过烧？你得爱注意看。啊，就是安尼，像啊，阮迄囡仔讲啊，安尼吼，就爱来全身检查看会无，妈诶人就毋捌发烧，啊，哪会即回哪会烧啊？敢若烧袂脱。啊，落尾怎啊？叫阮主神去挂号，啊，要挂拿口诶吼，用线诶就是台北市来迄间挂袂入去。啊，落尾大恩是拿口，怎啊叫大恩落挂？啊，伊落挂较紧，那剩正月啊2月就排着，伊爱排时间啊。啊，怎啊去全身检查？啊，全身检查了就2年3工，就怎啊检查了22个讲，检查了讲叫阮2个老2个爱带院。我就一直讲。啊，我就好好那就带院，啊，阮主产就讲诶，妈就你听医生话啦，医生啦叫你带院，你就带院。啊，我就相信啊，我也要听医生话啊。阮主产讲诶，妈无我转来宿舍摕一款物件，讲好你转去摕，伊要转去我就讲哎，主产啊，你干那叫我带院，啊来带几步也无来注射，啊医生嘛无来，
啊来要去恁大院，伊讲袂要紧啊妈，你等者袂要紧啊。啊，就像是讲等啊，苏珊转去宿舍的时，遮护士来讲要注射。啊，到尾抽不出，我讲哎哟，阮查囝无对呢。伊讲袂要紧啦，阿婶袂要紧，阮会甲你处理啊，回事回事。啊，就像是我好先抽不出了，啊才注射。啊，注射伊住落去什么？讲叫我爱带2礼拜嘛，住落去即马3工换一摆下站吼，3工才有通去洗身躯。啊，对，即马伊若要换下站，讲啊，小姐你稍等下，我来身躯洗洗咧吼。啊，才来互你换下站吼。安尼拄多2礼拜就，敢若大机的吼，我咧看40-50支有啦。啊，细机啊，再加几支唔知影啦。嘿啦，迄个拢安尼，加速水机咧，甲我连要加一项加迄项，唔知啦。啊，就安尼啥，多2礼拜就叫人出院。啊，出院了就讲叫人半个月转去一届。哇，安尼就完全听伊话，半个月转去一届。啊，转去一届也是食超半年的款，啊，就讲1个月啦。啊，1个月我就生1个月，转去一届，啊，转去啊，就差不多2年咯。医生就讲，我咧看着我来抽骨髓看觅咧。啊，就像是文殊山，就像是这个带我去抽，啊，去抽就第2回抽骨髓，那会较疼。啊，就是安怎呢？迄个护士参医生吼，哪抽哪讲话啦，有水你甲人抽啦。啊，阮祖先就踮外口，讲我一个孩咧讲，伊安听到足艰苦，一直要甲量迄先生医生甲护士。啊，就抽了好，就阮祖先我就讲，哦妈，安尼老是会费。我吼，就是安尼才遐尼疼哦。我想顶回抽就无遐疼，啊，这回抽哪会遐尼疼？啊，抽了就后个月去讲，啊，无阿婶我不甲你注射的啦。啊，我想若注射免食药，就想安好哦。是就因伊讲好哦。安尼，啊，当时啊，就是有甲阮祖先讲要注这个化学的治疗。啊，咱唔知影，啊，等下讲好迄个日要去注，安尼叫人领一担葡萄糖，啊，搁去领炒22罐的迄细机的，啊，炒6罐的大机的，较大机势啦。啊，领咧，阮洪志伟载我去嘛，啊，就阮洪志伟伊就讲要出去，啊，我就讲好，你去袂要紧，这当啊出落去，啊，才着偌久咧。啊，就迄护士讲，阿婶啊，我敢是有派一个参女来，讲迄阮后生啦，讲伊出去办代志啦，连伊转来，啊，就讲诶，我啦按袂要紧啦，讲按后生无对啊，因为讲袂要紧啦，我若甲你加食吼。啊，胃会正伤哦，啊胃会烧，啊若伤吼，伊就先过甲你梳梳咧啊，啊若剩迄个会烧吼，啊伊就安尼注射遐吼，伊也甲你敷敷咧安尼，就感觉较偏话，就除了杀阮囡仔也袂入来吼，讲笑也袂入来，啊就讲护士啊，啊我会使烧倒者，讲袂啊，你会使阿婶你做咧倒，啊就先倒啊，啊倒了。阮洪志伟来，我就算转来，转来超到3日遐尔就开始吐咯。啊，咱也毋知讲煮个啥会吐。那照伊讲是讲2点钟后就会吐。啊，咱就是煮了，我搁点遐休一困，较慢转来，啊，才会点车来就吐，吐2摆啊。伊暗转来就算一直吐，嘛袂食啦。迄个小姐讲阿婶即阵吼，互你摕倒看相资饭，我讲文新妇咧煮讲摕倒你新妇看。看着爱食啥物，你煮一款啥爱食较营养了。安尼啊，就像迄阵我调文新妇，变做转来一直吐啊，一直吐头摆转来无去煮鸡吐的吼，一年吐啊，讲着安尼一直吐啦，吐啊，安尼若讲青胆、黄胆拢吐出来。阮迄第2嫂囝伊是台中哦，落尾转来甲我住，啊，甲我住咧就。阮秘书，阮新妇着吼，伊是啊，入2罐迄保补品的茶吼，摕我面床头，讲妈，1两罐互你若喙焦通啉，到迄暗吼，2两罐拢啉了，啊，一暝吐啊，光拢无困着着啦。讲安尼青胆吐无换吐黄胆，黄胆吐无换吐青胆，一直啉。啊，若啉一罐茶落去，就吐一罐茶安尼。迄时阵吼，你的后生查某囝吼，敢已经甲你讲你得着啥物病？也无讲，啊，我问护士，讲护士啊，啊，人讲心癌的，这里注重的化学药啊，啊，那会我敢有迄落，我意思敢若讲我就无这种病，那会你甲注这，讲阿婶，伊佫毋敢甲讲阿婶，无一定心癌的人咧做，护士是甲我讲安尼，啊是到尾啊。
大概5、6年前5年过的款咯啦。阮来囡仔才讲妈，你就是迄款病，骨髓啦。你就是迄款病，阮无后就知。我迄阵听到时吼，阮第二早囝拍电话转去，因哥哥咯，因姐姐咯，弟弟咯，拢讲家己口啊，才咧学，学咱嘛是足艰苦的。按着连连煮7支，就过第2个日去煮着，迄个大卫因就讲，即摆若搁煮转来就爱紧去刮急诊，就先是先去刮急诊，刮急诊的毋是刮去足够，毋是去反正就去收款，去煮嘛是无啥好啦，若是哪煮哪吐，我就想，安嘛是足痛苦的呢，就上忍耐哦，即摆若吐了。第1礼拜吐了，第2礼拜收会食，第3礼拜较快活，第4礼拜要过来去。迄阵对啦，剩要到迄嘛是拢着爱搁早地啦，迄喙拢足大，迄增加嘛拢烦恶啦，加增加拢嘛烦恶啦，煮到第7期，到第8期，我都看毋通去煮咧，师产就讲诶，妈，袂使无去煮的啦，你爱听医生话啦，爱甲医生配合啦，我就讲，主先啊，你毋知影啦，我煮这些吼，足痛苦的啦，我想咧，神若要互我好吼，我莫去煮，伊嘛互我好啊。神若要调我转去，我安怎做，嘛是调我转啊。我专心要来靠神啦。阮主先就讲，我就是你等你讲一句话，你家若有信心，阮就无甲你勉强。我讲嘿，你怎么毋通甲我勉强啦？我你若家己有信心嘛，阮会大家为你祈祷。就相信兄弟姊妹，大家为我祈祷，因兄弟就拢为我祈祷。搁是我的孙媳妇伊就讲，聪明即嘛，你看当时祈祷吼。我迄时间点阮兜为你祈祷，就先是我讲无7点，就先是7点，7点我点9点剩祈祷较无迄力数吼，就安尼会去祈祷就诚久，甲看那无几分，落尾我就算去教会祈祷较久，就算安尼，拢药也无食，食嘛无做，算活靠神，算安尼互我安尼好起来，咱就。较惊歹势是讲，若你灵魂迄也是讲辅导迄吼，阮主讲就一直骂你去头前啦，头前我团队按手啦，头摆要去感觉歹势啊吼，过来是讲好啦，咱就要靠神哦，嘛毋免讲惊人笑啦，是讲讲安怎啦，就讲好啦，咱下决心就要来我靠神咯吼，就算去头前拢互团队按手祈祷，就算安尼，感谢主就什么着。嘛，互我活10几年啊！安尼吼，无医生是讲我会当活5年啊。是啊，所以你的后生查某囝吼，医生早就已经会讲啊吼，一定甲你这后生查某囝讲，你这骨髓癌上悬会当活到5年啊吼。结果咱甲算起来，77年，你甲即马已经14年啊，14年咱陈妈妈即马还阁安尼真健康，看起来65岁啊，看起来敢若像50通岁啊咧。会当讲是安尼真轻快啦，教会圣工啦、洗碗煮饭啦，也是讲做点心啦，为着这教会种种这活动的服侍，咱这个读者嘛会当讲是安尼，拢拍前锋诶，拢安尼会当是安尼煮甲足欢喜诶，真爱主啦，嘛足爱主耶稣诶，这是因为主耶稣恩典伫伊诶身上，所以这个陈妈妈看起来是愈来愈少年。我前10几年前捌看过读者嘛。甲即马甲看起来伊原拢共款，等到比以前更加少年。这个陈妈妈讲起来实在是伫这个生活当中是安尼足有责任，嘛安尼足疼囝的，足疼孙的。所以这个后生伊是安尼轮流带。我听讲绝对袂当讲带一个所在尔，恁得爱要求讲几个囡仔拢爱带几个所在，差一天。无转来就袂使啊，就开始咧叫啦大家这个孙拢安尼阿妈等阿妈缀安尼足欢喜啊，伊足爱阿嬷的，阿嬷对这个孙会当讲是非常的疼的。伫这个时阵陈妈妈咱读者嘛你有啥物？伫这个病痛了后，你有啥物种的感想？伫病痛了后，你即马已经健康起来，你有啥物感想要甲咱亲爱朋友来做分享的无？实在是亲爱朋友大家来信耶稣是足好的啦。
咱若有迄心要来活靠神，神实是袂辜负啦。若有迄信心，恁会使大家讲来参考看觅咧。这道理实是足好咧。大家若有时间，实是爱来听这道理吼，来大家参考看觅咧。听这道理实是足好咧，安尼。所以还陈妈妈会囝婿讲起来咧做医生，所以照讲这个病理啦吼，这个破病从治疗这种骨髓癌这种代志，应该伊嘛足清楚了解。真正毋是讲干那化治疗会当完全根治，所以医生才甲恁囝讲，无人讲黑白讲恁妈妈会当活几年，应该无人安尼讲，也无人敢安尼讲，是真正讲用迄个医生的专业甲恁讲，这袂当活伤济年吼，来加5年就无简单啦吼。所以当这时你伫这个化疗真艰苦的时阵，你有提讲安尼无爱化疗，无爱食药完全你要甲单调啊，吼，拢要来靠主的时阵吼，恁自身。恁查某囝甲伊讲好，妈妈，我嘛是咧等你这句话。吼，因已经知影，因为伊是医生太太啊。吼，伊嘛了解这个病情的这个严重性，所以恁这个囝吼讲起来也真有信心，对妈妈吼这种的病情，伊完真了解吼，也真有信心，真有爱心来体贴着这个妈妈吼伫做化疗当中迄种痛苦希望讲会当靠主耶稣来抹治。自从你无食药了，你我靠主，你迄个感觉是安那？迄心情会足好诶无？迄心情足好咧，足轻松咧。你会惊讲万一我若离开世间？我无惊呀。你会惊无？我袂惊。当这时拢袂惊我想甲神互咱好起吼，伊定着若剩若要互咱好就好。再要恁转去嘛袂要紧。好好。若到要互咱好起，可能是袂讲佫安怎样啦。是，所以你迄当这时你有两种诶想法，讲一项就讲。主要说，我全然好起。一项就是讲，主要说若调我去安休，嘛袂要紧啦。吼，因为咱即摆已经自细汉就信仰说保守神的道理吼，佮足听主，足听家，这个经验甲看起来，咱即嘛就是安尼足安然的。主若是真正讲要安然调我离开世间，嘛是一项好代。若是讲要互我好起来，要搁来尽我人生的本分，那即嘛你嘛感觉讲主要说会当互你好起来呢？所以等于就是讲一个全然我靠真人全然交托的这个心就对了，是不是安尼？就是讲若互我好起来吼，我要搁细心讲。好。就是我师事做就是叫我做所长吼。阮孩囡仔就讲嘛，我咧看那个师事所长歹做啦。你歹煮饭啦。我袂要紧，神互我好吼，我无论安怎较艰苦，我就要来煮饭。做一款神的工。就一回我你煮的控制，就甲阮煮饭。我就甲阮来做骹讲，我咧看吼，这回互恁家去煮，我吼，我休困者。阮来做骹就讲安怎呢？你就来做咧监督。阮要煮啥，甲你问者，你来做咧，看阮煮安就好。我嘛想安嘛好啊吼。我就讲若买菜，互因去买着。买菜就你免赶，你莫赶冬啊。你来做阮行安就好啊。我想安嘛是做神的工，安嘛是好啊。我嘛想无推辞啦，想好啊，较艰苦好啊。买菜嘛袂要紧啦。所以六即嘛吼，就是咱中华教会这总菩萨，吼，真正是不管讲是要吹粿吼，还是白粽吼，还是要做啥物任何料理吼，咱六即嘛真正是有六即嘛就有口福啊，也真乐意吼来为众人服侍。所以今日真正咱真感谢咱天顶的真神安排的这个六即嘛来咱节目中甲咱做来分享着主耶稣基督这个恩典伫伊身上所产生的这个能力，咱当听着伊所见证的，会当足清楚知影。敢像腓立比书第4章第4节内面咧讲的，讲会当靠主来常常喜乐，这是保罗所讲的并且讲爱常常的喜乐。搁再讲，咱爱喜乐，并且呢，应当爱一无跨路。只要凡事才着祷告、祈求、甲感谢将咱所要爱甲神讲。所以这六即嘛，伊真正到尾也拢一无挂路。不管讲安息去到主耶稣遐也好，还是讲真正主耶稣互我搁活这世间的这个生活，伊拢无跨路。并且呢，定定安尼就是祈祷厝内面的人嘛免内意就是爱去甲头前祈祷祈求定定安尼感谢神将咱心中这个病痛
甲所看路的代志呢，甲主耶稣讲，结果呢，神真正赐咱六姊嘛吼一个真意外平安，嘛吼这子孙啊一个意外平安。假如讲咱一个时代吼，即咱听咱的时代，即咱爱咱的时代，咱才敬奉的时代，若是讲伫安尼年纪轻轻吼，就离咱来去吼。这对这个时势嘛，一种足大打击。对这个真听爱时势时代来讲啊，我若安尼轻轻就来离世，那这囡仔我看袂着，我照顾袂着，这嘛是伊一个看路。但是结果呢，神真正互伊一无看路，互子孙也一无看路。神真正赐互因一家，就是一个意外平安。所以这个六姊嘛，就完全拢好起来。并且呢，即马佫热心做圣工，厝内面这大大小小，大家拢足保守主耶稣的道理的，伫主耶稣的爱中间咧，伫咧成长。所以这个六姊嘛，真正是即马是上福气的人，上感谢主的所在吼。所以逐工看到伊就真笑眯眯吼。而且咱听众朋友吼，咱无看到六姊嘛，你若有时间吼，你就来咱彰化教会中正路遮找六姊嘛。假使你若有啥物身体上的病痛啦，甲伊共款的即种真难以治疗即种病症，咱相信六姊嘛所倚靠的神吼，就是你所应当爱倚靠的神吼。只要咱也有信心，而且平安是对主耶稣遐来，对真神遐来，毋是对六姊嘛遮来。但是伊所甲咱见证这个信心，甲伊所倚靠的即种心情，甲即个全然倚靠的心呢，真正会当互咱听众朋友吼，甲咱主来兄弟，若阵拄着啥物艰难、困苦、病痛、患难的时阵，就是会当来全然交托主。咱相信主呢，就要互咱一个意外的平安。节目将近要结束以前呢，希望要邀请咱亲爱的听众朋友呢，做伙伫空中来向天顶的真神来祈祷，求神会当祝福你，甲你的全家。奉主耶稣基督圣名祈祷，亲爱的主，永在爸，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造物主，也是阮人类独一的救主。你是将来要毁灭罪恶世界的审判主，你更加是迄用着谦卑诚心的心，要来倚靠你的人的救赎主。主啊，阮搁再一遍伫遮来感谢你的带领甲祝福，互厝边隔壁大家好，这个台语福音广播节目呢，会当来顺利播出每一集，互阮会当透过你所创造的声波，伫空中来向阮亲爱的朋友、阮的同胞来共享你的救恩。阮会当省思，会当来看透今生的险恶、病痛、患难，甲心灵痛苦的郁卒、软弱甲无奈，并且认捌伫你救恩内面呢，有你的保守看顾，甲灵魂活命平安，伫阮的心灵内面做主。主啊，阮感谢你，因为你将永生放伫阮的心内，互阮知影讲，伫这个世间上无啥物物件，通互阮会当完全来满足的。世间上的快乐，也定定是忧愁甲不安的交织，蒙住了阮每一人的心灵，又搁定定伫这个病痛、苦难当中。主啊，这是阮人类活伫这个世间肉体生活痛苦的一个写照。阮人生活这个世间，只不过是世间上的一个人客甲架卡的。有一天呢，无论是啥物人呢，拢要来经历着生老病死的人生阶段的结果。阮人生呢，就要亲像打了仗病，一时仔久又搁徛起来仗病共款，来结束这个短暂苦痛的人生。但是主，你却是为阮接受你救恩的人，来领受尊敬你真理的人，备办了一座上纯英美的城，就是幕后要为着阮得救的子民，你的儿女呢所备办的天国。所以，阮若是拄着极大的痛苦病痛，阮也无抵触甲丧胆。亲像小孩也共款。主，阮今日搁在厝来感谢你，照着今日彰化教会六姊嘛、陈妈妈的见证呢，互阮会当来认捌活命宝贵。阮知影讲活命、生活动作、尊老呢，拢在伫你的手中。透过着患难，互阮更加珍惜活命价值，是在乎天顶的神，也在乎活出有意义、有价值的人生，会当坐坐来为着主你来做圣工。为了众人来服侍，阮若拄着病痛，阮其实也无惊吓。只要阮无离开你，专心来倚靠你全能的医生、慈悲的救主耶稣基督你，阮就大有希望咯。虽然老姊嘛的囝婿也是医生，但是查某囝甲囝婿也拢知影，骨髓癌
也只有神，你这全能大医生，才会当完全来医治。因着目睭嘛，全然倚靠你的心，你就为伊开路，全然拢医治了伊的骨髓癌咯。结到现在呢，伊拢真平安，搁认真呢，伫咧做圣工的服侍人。所以阮也求你会当开启着阮亲爱的朋友的心窍，免开钱来信靠主你的救恩，必当会得到永远。阮也愿意将一切尊贵、权柄、荣耀、能力、救恩呢，拢归主你的圣尊名，一直到永永远远。哈利路亚，阿门。阿门。感谢主吼，感谢主咱这个六姊嘛，伫百万中吼，那咱节目中吼，甲咱分享这咱美好的见证，咱大家平安。大家平安，以后咱有机会过来邀请伊吼，咱大家平安。大家平安。